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我们接着看圣门三昧业用最后的一句啊，即用无涯三昧门。即是清净即灭，用是作用。这句话一般人很不容易体会，换一句话说，很难理解。现在人，我们也可以说是世间人，它的作用从哪来的呢？根据思考、这研究啊，你看看学术上最高的层次，研究院。研究用什么呢？用第六意识，用第七识。第六意识的分别，第七识的执着，用这个啊，聪明的人发明了许多科技的仪器，用这些仪器呀，帮助你的观听。啊，望远镜、显微镜，帮助你看。啊，用无线电。帮助你听啊，用这些啊科学技术啊起的作用，改变了啊这个时代，改变的太多，改变的太大，大到啊把自然生态啊都伤害了，大到啊地球被伤害了，所以很多人说地球病了。地球为什么病了？那你就晓得，科技是地球大自然病根之所在啊！啊，那么这个作用好不好呢？当然，很多人呢举双手赞成，好。可是在佛法里面说摇头不好，那我们需要这些用作用啊，哎，佛法里面讲不要用这些东西，用你的清净心，清净即灭所起的作用啊，不是科技能够相提并论。这个很多人不知道在中日战争的时候啊，那个时候我年纪小啊，啊做学生的时代，抗战胜利之后，我到台湾
在台湾认识一位将军王天明，他在抗战期间呢是个中将，这个阶级啊就很高了。告诉我一桩事情，他的年龄差不多是我父亲的一辈了。我那个时候刚刚学佛不久啊，大概30多岁呀、他有六十多岁的样子，60岁左右。他给我讲一桩真的事情，一点都不假。那个时候他带兵，驻防在江西，当地有个老道，有一点道行，很受啊一般人的尊敬。王先生也是很有善根的人，以后到台湾学佛了嘛，而且他自己主持一个道场，请我去讲过经。他说那个老道啊，很有一点，我们现在讲特异功能的，在佛法讲神通啊。有一天呢，他派人送个信给他，他说3天之后啊，这个地区啊会涨水，会被水淹没掉，叫他呢把他那些军队的时候搬到比较高的地区。他看到这个之后，他说老道住的那个地方跟我们地方差不多嘛，派人去打听一下看他搬了没有。结果到了地方去一看，就回来说老道搬走了。他就很有可能呢、他真的把军队就搬到比较高一点地势居住。3天之后果然发生水灾，好像是那个地方是属于江嘛，赣江嘛，提防的时候好像是崩坏掉了，水流到这边来了。这个老道奇怪了，3天之前一丝毫迹象都没有，也不像下雨，怎么会有水灾？可是看到老道自己搬了家的时候，所以他就有点警觉性，不冒险我们也搬。3天之后果然发生这个事情。他说还有一次，这个老道告诉他，在中国的东面有相当远的一个距离，那个地方发生了很激烈的战争，他看到了，跟他讲的那个方位位置，他们去查，高级军官去查，没这个事情。3个月之后，就是老道讲的那个距离那个方向，珍珠港事变。确确实实被他预言到了，3个月之前他说他看到的。所以对这个老道就非常尊重。预测的时候一点都不错，这急用啊，老道没有用望远镜啊，
怎么知道呢？心地清净，清净心的作用。大地心比一般人清净，所以很多事情呢，他能够预知。越清净，你知道的就越多。有些可以防范，有些不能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像这些灾害啊，不纯粹是自然的，众生业力的召感了。老道通知几个人呢，让他们搬开呀、啊，那也叫佛度有缘人，善行人士啊，相信佛道啊，大概相信佛道的人，心地都比较善良，不敢做坏事啊，做坏事有报应。报应快的就在眼前呢、啊，慢的在来世啊。所以，前清周安世居士说得好，这个话在《安世全书》里面，他说：“人人信因果。”大智之道也、啊、这真知好啊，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啊。啊，人人不信因果，大乱之道也、啊、人人不相信因果报应、啊、起心动念损人利己，这个社会呀就会动乱。周安世距离我们现在300多年了，这两句话不深呢、啊。理很深，啊，是说得清楚，说得明白。我们看到今天这个社会，想到他两句话，在香港，有不少人认识陈朗老居士，好像是去年过世了。李嘉诚先生的顾问，他是四川人，跟我见过很多次面，曾经给我说过一句话：从前有这些神道庙啊，啊，在四川乡下的时候，神道庙很多啊，民风好。盗贼很少，啊，这抗战胜利之后，神道庙都被毁掉了，人民不再相信因果了，社会风气变坏了，
犯罪率大幅度提升了，与这个真有关系。我同意他的看法。啊，所以好像是在去年的春天的一年了，我到北京去看老朋友，也就访问了天主教的傅铁山大主教。啊，我送他一张地狱变相图，他看了非常欢喜。我说这是中国从前的城隍庙，城隍庙最重要的就是阎王殿了。啊，那么这张图画出来了。我说一个城隍庙啊，至少可以抵得10000名警察。他把桌子一拍，不止啊，100000名啊，100000个警察。没有办法把治安维持好，一个城隍庙能做到。啊，所以中国自古以来，古圣先王用什么方法来教导人民呢？啊，教导百姓呢？使这个社会在几千年当中长治久安呢、啊？中国人没有侵略别人的念头，所以中国人都非常保守。心地厚道，靠什么？靠教育。啊，小孩一出生就开始叫了。啊，怎么叫法呢？他的父母大人在这个婴孩的面前言行举止都要端庄，啊，让小婴儿他看到的听到的接触到的全是正面的，没有负面的。啊，婴儿张开眼睛竖起耳朵，他已经在那里学习了，他就在那里模仿，啊，在那里学习，啊，所以他所接触到的一切全是伦理道德。所以中国谚语讲啊，3岁看80啊，7岁定终身啊。你这个教育的根扎下去了，根扎的深啊，一生都不会变啊。啊，所以中国每一个家族啊，在从前有祠堂啊，你家里都有家谱啊，家谱里面呢有很多，有家规，有家范，有家训，有家教，啊，你从这些地方来看呢，看古时候啊，这些祖先们怎样教导他的后代，我们从这个地方就可以看到啊。啊，现在我还想做个工作，就把中国各个家庭里面家谱里面这一类的东西家教啊，把它揭露出来，将来编成一本书，
啊，这本书就是中国古代的祖先如何教导他的后裔，这是中国传统文化的根啊，真正的根啊，从他的家训、家教、家规里面，你就能看到祖先是怎样期望后代的子孙。绝对大多数，无论你从事哪一个行业，都是叫你惜圣惜贤，不要忘记圣贤，要向圣贤人学习啊，不要违背伦理道德因果，这可以说是一般的内容啊，都离不开这些啊。所以家庭教育是伦理教育啊，学校教育以前是私塾，从汉武帝之后啊，孔孟的学说就变成国家的标准教学的典范，道德教育啊。孔曰成人啊，孟曰取义，儒家提倡仁义的教育啊，仁者爱人，义者循礼，就是义啊，起心动念一定要合理啊，不能够违背了道理。啊，道理就是大自然的规律，大自然运行的秩序，人不能够违背。第三个，城隍庙，城隍庙叫因果，善有善果，恶有恶报，这三个教育，儒释道三家维系了中国五千年的和平啊，和睦的社会，靠这个。那么这个东西没有了啊，现在都没有了，你叫社会不乱，那怎么可能呢啊，伦理里面最重要的就是亲情，父子有亲的啊，有伦理的教育，人才爱家了，爱他的家族啊，爱他的传统啊。啊，家族再扩大了，就爱他的邻里乡党。啊，所以中国人无论在海外走得再远，到晚年的时候都想到落叶归根。那为什么？他怀念他的老家，怀念他的童年，怀念他的乡亲父老，他要有力量，一定要替家乡做出贡献。
这是人之常情啊，这就是教育的效果啊，有道德啊，接受过孔孟的教学，不会做违反道德的这些事啊。啊，在中国道德的标准12个字：孝悌忠信、礼义廉耻、仁爱和平。无论是对人、对事、对物，齐心动念啊，不敢违背啊。啊，再一个就是因果。看看城隍庙的阎王殿，善有善果，恶有恶报啊，决定不可以起损人利己的念头。为什么呢？果报自己受啊。啊，孙子说一说中国5000年的这个文化传统，安定和谐，靠教育。所以，任何一个朝代，啊，帝王，他取得政权之后，头一桩大事就是教育，建国军民，教学为先。啊，如果把教育疏忽了，他肯定失败。啊，社会也肯定是动乱不安。啊，所以为什么？啊，在中国，你看中国历史，任何一个朝代政权一安定之后，不超过5年，国家了治理左右，使人民生活的时候都上轨道啊，都有规矩啊。啊，唯独民国很糟糕。啊，满清亡了之后，到现在90多年了，没有治理作用，所以人民的生活没有规矩可以遵循，啊，比如这个婚礼、丧礼，现在用什么？用外国的，你不能怪他了。说中国没有了吗？找外国人学吗？啊，在清朝时候有。婚丧喜庆，啊，祭祀天地鬼神祖先，通通都有规矩啊，都有礼节，不能错乱呐。现在全没有了，啊，这个社会它就乱了吗？那么这是什么呢？圣人制定这些规矩啊，他的制定不是他想出来的，所以现在人总结说，哎，现在人都用妄想嘛，我来研究，我想一套什么方法啊？古人不是的，古人的清净心里面自自然然流出来的，急用啊，
小的清净心，足够你一生过幸福美满的生活。即使在动乱的时代，你还是比别人过得幸福，过得美满。啊，心地越清净呢，起的作用就越大。你看佛经上告诉我们，我们刚才举的几个例子，这样的例子太多太多了。能够预知未来，啊，都是清心寡欲啊，才能做到啊！啊，古老的预言，我也看过，而且曾经向李老师请教过，啊，这些预言从哪里来？根据什么啊，能够推测到未来。李老师告诉我，中国的预言离不开易经，外国的预言大多数吧从数学推算。另外一种，另外一类的，中国从禅定，外国从些巫术，也能够得到一些信息，但是并不是百分之百的可靠。老师告诉我们，数学的推算小数点后头差一点点就不准确了，这叫差之毫厘啊，谬之千里啊，所以可以做参考啊，不一定很准确啊。当然最准确的是什么呢？限量境界，这是佛法里讲的定功甚深禅定啊，可以看到未来，看到过去啊，那个是真的可靠啊。不过这个很少，真正有禅定的人也不愿意啊泄露天机啊，不肯泄露天机啊。纵然是给你说一些，也说得很模糊啊，让你自己去观察、去体会、去判断啊。所以定功是最靠得住的，定功是急用啊。啊，数学还是用分别执着，用妄想啊。啊，巫术也离不开妄想分别执着，不过他的妄想分别执着一定是比别人轻。啊，要是严重的，他绝对没有这个能力。啊，他轻一点，啊，他就能照见，啊，照见模糊，并不清楚。啊，好像水一样，我们的心水是大风大浪，所以观照的能力没有了。他的心比我们清净，他小风小浪。啊，小风小浪，你看看，我们站在九龙看香港，啊，你看这个海是小风小浪，啊，那一边一些高楼，啊，这个太平山。在水里面看的，哎，还有，但是不清楚。啊，如果没有风浪，水平像镜子一样，哎呀，那就照得清楚了。啊，从这个地方呢，
你就能够体会到什么叫急用啊，急有等级的。那么在华严经上讲呢，华严经菩萨有52个等级啊，前面51称菩萨，最后那一级称作佛啊，究竟圆满佛。52个等级啊，从哪里分呢？从级的程度上去分啊，最级清净，这是如来啊，比如来差一等的等觉菩萨，再差一点的是十地法云地的菩萨啊，那我们可以说初信位的菩萨，这等于念出来一年级啊，总共52个年级啊，这一年级啊，啊，一年级比我们凡夫就高明多了啊！你看它的作用啊，华严经的初信位。跟这个小乘的须陀洹、初果，他们在断烦恼，啊，这个不是伏烦恼，是断烦恼，相等，啊，都是把88品见惑断尽了，啊，见解正确了。自自然然他的智慧能力啊也上升了嘛。这佛说嘛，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。哎，你看他智慧比我们高。啊，能力比我们强。这都是作用啊。啊，相好。都不是我们跟他能相比的。六根的能力，天眼、天耳，他就有了。他能看我们一般人看不见的。啊，我们一般人给一张纸就看不见了。啊，他能够给一道墙，外面人走过，他看得清楚。不需要用仪器啊，他用他的眼睛能够看透你的五脏六腑啊，你身体健康还是哪里有病，他马上就指出来啊，这不是假的啊。天耳，我们一般人听不到的音声他能听到，这初果须陀洹初信位的菩萨这个能力恢复了。诸位要晓得，所谓特异功能都是一切众生本来有的能力，本能。本能为什么失掉了呢？妄想分别执着而不能证得吗？妄想分别执着是动的，我们的真心，我们的真心是急的急而不动啊，是真心的，真心的作用可不得了啊，变法界虚空界过去未来啊，可以说是无所不知无所不能啊，我们讲全知全能啊。现在人讲的时候，人家听了都摇头啊，
人家认为什么？全知全能是神啊，神未必是全知全能啊，而你自己真的是全知全能啊。佛说得很清楚，你可以试验，你把是对事出世间一切法的执着放下，你的能力呀，恢复了少分，少分就不得了。你的天眼可以看个小千世界，啊，小千世界有多大呢？啊，像黄念祖老居士讲的，一千个银河系，不要用什么望远镜啊，一千个银河系里面的时候，里面所有的星球啊，它的状况你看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。佛经上讲的，如观掌中阿摩罗果啊，那阿摩罗果是什么呢？从前道元老和尚第一次到印度去朝圣，他是个讲经的法师，因为经常常常讲醍醐灌顶，阿摩罗果到底是什么？到印度去问当地人，啊，阿摩罗果是什么？当地人就拿来给他，哦，结果一看，台湾有，啊，台湾人叫巴拉，啊，就是佛经上讲的阿摩罗果，啊。跟佛经上讲的是意思相近，生熟不容易辨别啊，就像看手中的这个一个果实，像看那么样的清楚，望远镜做不到啊。啊，醍醐是什么呢？几乎上位乃至品里面最高的最好的，拿来之后啊，现在人叫萨拉，就是佛经上讲的醍醐。回到台湾就告诉我们，我现在知道是什么东西了啊，讲给我们听啊。所以真心的作用大了，不要靠任何仪器啊！啊，真心里面无量的智慧，真心就是清净即灭，啊，真心是清净心。啊，灭是灭什么呢？灭所有的妄念、妄想、分别、执着，统统灭尽。清净极净圆满了，真心啊！所以真心本来就具足智慧啊，德能相好，本来具足的，不是外头有的后面。我们还要说到前面说了，后面还要多次的反复的说，这个是佛经的一种特色啊，不像儒家东西，儒家东西说过一遍绝不讲第二次，佛陀慈悲，他反复的跟我们说啊，就是时时刻刻在提醒我们，这个太难得。说明呢，清净心才是无方大用啊！啊，你要有善有妄想分别执着，这个作用就失掉了。你放下一分就恢复一分，放下两分恢复两分，
所以你的智慧德能相好是你本有的，不是修来的，这个要知道啊。迷的时候要修啊，修太有限了，怎么修都是有限，而且是微不足道。你恢复本能呢，那是无限的啊。为什么不恢复本能？恢复本能就要放下妄想分别执着啊，放下了这个执着，这正阿罗汉果。我们这个经上讲的切性位的菩萨啊，六种能力都恢复了，天眼、天耳、虚命通、他心通、神足通、漏尽通啊，但是恢复了少分，少分就不得了了，你就有这么大的能力啊，眼可以看一千个银河系啊，虚命通知道自己过去是500年，知道过去，也知道未来500年。换句话，你这个能力是能够很清楚的知道，这个不是语言，一丝毫都不会差错。啊，知道1000年的，啊，他心、别人、动物、鬼神。起心动念都知道，所以教化容易啊，奇迹嘛啊，知道自己也知道别人，神足飞行变化啊。我们现在讲飞行，实际上不是飞行啊，但现代科学发现了，为什么没有时间，没有空间？啊，没有空间，哪里要飞行呢？啊，动个念头就到了，速度比光还快呀！啊，有很多星球。距离我们这里用光来计算要好几年呢、啊、那光才能达到啊，可是你这个地方动一个念头人就到了啊，没有距离啊，过去500年未来500年当中没有时间，过去500年在现前，未来500年也在现前，这个太奇妙了，很难得，科学家给我们做了证明，我们在下一堂可以讲到，所以极的用处才是无限的啊，清净心起作用，无限的。后面大师给我们解释三昧门啊，什么叫三昧？这十条都是三昧门。以无不定性故啊，皆云三昧啊，作用不同啊，略变十种，十种展开是无量无边的作用，叫大用无方嘛啊。这个一行文就是解释什么叫三昧，心是定。没有动啊，这叫三昧啊！啊，什么叫动呢？没有执着，没有分别，没有妄想，这叫定。啊，妄想是什么呢？起心动念。换一句话说，在一切境界里头，不起心不动念。做到不起心不动念，
哪里还有分别执着呢？啊，所以他这有三个等级：不起心、不动念，真的三昧。啊，是《华严经》上所讲的化身菩萨所证的。还有起心动念，但是没有，确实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菩萨。啊，设法界里面的佛菩萨，啊，是这两个阶层的。啊，如果他只有不执着，还有分别，这是阿罗汉辟支佛。阿罗汉辟支佛有分别，没有执着。啊，那么。妄想分别执着通通有六道凡夫啊，六道有高下不同啊，那就是妄想分别执着有轻重不一样啊，执着最严重的魔鬼地狱出生啊，啊，比他们轻一点的人道，比人轻一点的天道啊，欲界天，比欲界天轻一点的色界天，比色界天轻一点的无色界天啊，如果通通断掉了，他就出六道轮回了，他就证阿罗汉果了啊，执着没有了，这个重要啊，我们要记住啊，真正用功夫就用这个功夫啊，什么功夫呢？放下。我们在我们现前阶段放下执着，不要再执着了，执着太苦了啊。为什么那么执着呢？因为你不了解事实真相，你要了解事实真相自然就不执着了。事实真相是什么呢？般若经上讲的，事出世间一切法毕竟空，无所有，不可得你执着错了啊，不应该执着啊所以看破之后容易放下啊，那看破的时候我们没有这个能力啊，我们都佛经啊，你要肯定佛经上讲的字字句句都是真话，你就相信了啊，我应该怎样做人，我应该怎样生活，我应该用什么样的心态，跟道就相应了。下面又出门一体其用啊，出门是圆明海印三昧门啊，跟我们讲的从体起用啊，这些大作用从哪起来的？从圆明海印三昧，那是什么？自性本定，是从这起这些作用啊。幕后啊，用不一体。幕后是极用无涯，无量无边的大用啊，没有你提，提是极嘛，这个极是提嘛，啊，中间并行妙用自在呀，啊，从华严妙行三昧呀，到主办严厉三昧门，啊，当中这个八句。啊，展开事出世间无量无边的德用啊，但是你要晓得这种大用啊，诸佛菩萨这个大用到极处，随类现身，随机说法啊，叫示现的大用啊，不离体，
是从体自然显现出来的啊，再多的作用，再妙的作用，都不离体啊，妙用自在。又十三昧也皆具此三啊，这十种三昧就是一体，用不一体，妙用自在，这三样啊，那就是说一切作用啊都不离这个三句啊。那么今天这个书文呢，我们就学到此地啊，下面的抄是非常精彩的啊，这个是清凉大师把它记录在此地啊，这是他的师父啊，清凉的师父贤首国师啊，明天我们再学习这一段啊，这段非常有趣味。